姐，你看你这面相这么白。姐，姐不买，这不是吴亦凡？好家伙，再吃完怕是得进去。哎呀，人家这个卖有赠品。哦吼，赠品防腐剂、漂白剂，哎。算了姐，起码姐夫买的冰红茶我觉得挺好喝。嗯，冰钢茶。孙腾宇，知道你爸来家里吃饭，可以给他买。哎，对了，我还给你爸买了一箱土豆沙，听说老人都好这一口。哎哎，不知厨师怎么是一堆土。姐，你看你今天在网上买了箱什么？姐，姐夫买的花露水6。大神，好家伙，这草完直接上王泽。算了姐，起码姐夫给我买的养生水罐挺好的，随身携带特别方便。别发呆，如果你们想养生运动，特别有营养，绝对是养生必备。嗯，看我造型谁哇塞。哎，你我还买的养生冰棍，冰棍怎么可能养生，你那么一点常识，天天是不是不好。哎 bro 快过来，我吃酒还买了个检查盲盒，一看这么厚的包装，就知道肯定不亏。哎，这怎么是空的？姐夫，这可能不是包装。再给一次机会，请假神器，前面是人物，后面是事情，能随机组成上百种请假理由。哎，这个好，姐夫够用一下。怎么还不回我？演出费不能甩我。哎姐，姐夫买的书是不挺正常的吗？王叔叔好。乖，又长大了啊。啊，算了姐，啊，起码姐夫给我买的裤子穿的还挺好的，还是三条腿的呢。我还买了个抽湿机，商家说了这个抽湿机特别瘦。你买它干什么？当你去朋友家脱了鞋脚臭的时候，只要拍上它，就会让别人觉得是臭味剂臭，而不是你的脚臭。你又买了什么？这我花大价钱买的洗头盆，平时洗头会用容易清洗的不彻底，只要用了这个盆，就可以一边睡觉一边洗头，洗得绝对干净。再给一次机会，省油神器油霸。现在油价这么贵，只要有了它，只需要滴入几滴油吧。继续抬姐夫买的快递。自己看看，姐夫买的像什么？姐，姐夫买的不是像飘飘？咦，河南话都给俺整出来了。哎，人家这个版本开盖有奖。哦吼！哎，真中了，再。算了姐，起码姐夫买的果冻我吃上挺吸大了。大愣该吃果冻了。我要和祥票票。我又花29抢了个扫地机。哎，这给他说，卖家说了，他去过的地方绝对不会再有垃圾。激动人心的时刻，号称去过的地方绝对不会有垃圾。喂，漂亮，原来有垃圾的地方他根本不去。优雅麦克风，优雅唱歌特别优雅。怎么优雅？啊哈！给我什么全世界的梦？你看看你买的扫把。姐，姐夫买的扫把看着挺好。好家伙，这不三毛吗？算了姐，起码姐夫买的大米我吃的口感挺好。嗯。哎呦我的妈！可是那也是，这个真有用。平常走路的时候还累了，累了的时候我们就你坐。哎，看看坐多稳，坐多了我们就。冰箱里还有，姐夫要吃自己去拿。啊！帮我拿一下，我已经准备礼物了。机械手表，这礼物不便宜吧，姐夫？我还给你买了条裙子，特别显瘦。自己看看这买什么西粉？姐，姐夫买的不是币。好家伙！算了，姐，起码姐夫给我买的剃须刀看着挺好的。惊呆了，老铁，这是什么表演？扭瓶盖辅助器。其实咱俩刚认识的时候，老是扭开瓶盖，所以我们那是借装的。罐头盖他也能。啤酒盖上。有多少爱可以从？看我地图了没？看你。哦吼！哦，姐夫，这是那个。啊，对对对。给我演示一下。嗯、啊。你自己看，这就在网上。
什么？姐姐，我买的点歌看挺好。好家伙，这还没满月就出来打工了。哎，算了，姐，起码姐夫给我买的讲话棒挺好的，就是停。哎，冰箱，哎，买了个烧水神器，只要插上电源，水管就能发热，把水烧开，特别方便。Look, 别发呆，我还买了电热水壶，这个肯定靠谱。看我造型谁哇塞，我还买了空气面包呢，卖家说了这面包零糖零热量，特别健康。哎，这卖家说了。